本实力的无弦琴依赖于 Clibo C6 眼睛上的光敏电阻所检测到的光线，光线越暗，琴的音阶越高。在运行时会发现，无论 Clibo C6 在何种光线下启动，其初始值的音阶都是钢琴的中央 C 调，这都得益于程序中有一个光线校准的函数 calibration。 在校准函数中，每隔50毫秒采集一次两眼的光线平均值，共采集10次，所以整个过程耗时500毫秒，并把10个平均值累加于变量 init light 中，接着 init light 除以10，就得到了10次采样的平均值。这个平均值会随 Clibo C6 所处的环境有所不同，在暗处平均值大，在亮处平均值小，但是无论是亮还是暗，校准函数都通过10次采样的平均得到了当前 Clibo C6 所处环境的光线，并以此作为光敏电阻的比较初始值 init light。 校准完成后，用手去慢慢靠近眼睛，光敏电阻检测的光线会变暗，于是光敏电阻的实测值 new light 会比初始值 init light 大。通过一个简单的运算，把光敏电阻的实测值 new light 减去初始值 init light， 再除以20后，作为音阶数组的索引 this note。 实际上光线实测值 new light 与初始值 init light 差值每增大20，扬声器播放高一度的音阶。如果 Clibo C6 左按钮开关被按下， this note 加7后形成的新的数组索引 high note 就会使扬声器提高8度音阶来播放。